家里猫毛满天飞，衣服上全是毛，先别急着崩溃。今天咱们手把手教你解决猫咪的掉毛难题。首先，我们要搞懂它为什么要掉毛，只有找到了元凶，才能对症下药。第一，季节是头号元凶，春秋季一到，猫咪自动开启换装模式，旧毛不脱掉，新毛咋长出来？这跟咱们换季换衣服是一个道理。第二，营养没跟上，猫粮可别瞎选，如果缺乏蛋白质和欧米伽3，猫毛就会又干又脆，一抓一大把。第三，情绪和健康，猫咪也会 emo 的，搬家来陌生人，压力一大，它就容易应激掉毛。另外，如果有皮肤病或者说寄生虫，它难受了也会一直抓挠，掉毛能不严重吗？找到原因，解决方法就来了。每天安排5分钟使用这种含蛋白修护的开节免洗喷雾。我们在梳理前先对着毛发均匀喷洒，利用喷雾中核心的柔顺开节成分，浸润软化那些干涩纠缠的毛发。它能够抚平毛躁，让原本容易打结的毛发变得丝滑垂顺，同时也能够有效消除静电。再配合黑胡桃木开节针梳，顺着毛发生长方向轻轻一梳，你会发现废毛毫无阻力的就带了下来，既减少了飞毛，又给主子做了按摩。吃的方面，选含肉量高、添加鱼油的猫粮，或者说每周吃2到3个。煮蛋黄补充卵磷脂，营养跟上了，毛发抓得牢，还能亮得反光。洗护方面，别觉得洗澡勤是干净，猫咪皮肤很脆弱，1个月洗1次，甚至不洗都可以。频繁洗澡会把保护皮肤的油脂给洗掉，越洗毛掉得越凶。最后配合粘毛剂和吸尘器，搞定环境卫生。这套内调加外梳的组合拳打下来，家里干净的能当镜子照。宝子们学会了吗？照着做，再也不用跟猫毛相爱相杀了。